我就是那个当时飞机上的一名乘客。我在这里首先跟刘局长说一个谢谢。我觉得你应该给季少一个大大的拥抱，真的。真的可以吗？来。他给了我第二次的生命。被女孩换作给了她第二次生命的男人叫做刘传健，是四川航空公司3U8633航班的机长。我相信很多人都还记得，就在2018年5月14日这天，一架从重庆飞往拉萨的客机在经过成都区域高达9800米的上空时，驾驶舱的右座前挡风玻璃突然出现了一道裂痕，机长立刻用手摸了一下玻璃，一股巨大的危机感忽然袭来，他赶忙联系